Hello， 所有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看《福氣來嚟》，我係 Rita 林妙天。今日除了 Rita 喺現場，還有我嘅好朋友是係佢，你係我新舊大嘅朋友，喺咪當從正經嘅，你係出自今日來到節目當中嘅來賓是係闽陽國際嘅瓦楞紙雕塑家鍾凱翔，佢係來自新竹我嘅鄉親哦，實實來歡迎佢，凱翔你好。大家好，我是鍾凱翔，很高興來這邊跟大家分享我的作品。哇，今日凱翔來到節目當中，帶來了很多朋友，呢一棟多嘅朋友呢，都係出自佢介紹，佢係送書做出來，正經當場正解嗬。今日非常歡迎凱翔嗬，喺咪一開窗呢，你看到，先幫大家看到呢一講好咧，這個就是在你高中時期你的作品呢。那個時候就非常栩栩如生，因為你現在在國際上是很知名的這個瓦楞紙的雕塑家嘛。大家都好去講，有冇一個高中生佢嘅作品？本大家看到安強，變成講進步，你真的走向這個藝術的部分。好，先同大家介紹高中的作品，好不好？好啊，這個就是其實我一直都在折紙跟做作品嘛。對，那後來是有一天我在昆蟲店。對，我突然很想要做作品，但是店裡面不可能隨時都有一些美術用品啊。對，所以我就看了一下老闆的工作桌，有剪刀、美工刀、瞬間膠，就是他拿來做昆蟲標本用的工具。對，然後呢，旁邊就有一個裝果凍的紙箱，我就撕了一片紙片起來，然後用那個瓦楞紙做了一隻螳螂。然後做完之後我就給老闆看，然後老闆就說：我們店裡面又沒有賣螳螂，為什麼你會有螳螂？然後他也知道說是我剛剛用紙做的，對。那從那一天開始，我就不斷的用瓦楞紙去做作品。那時候高中放學有空，我就會到昆蟲店，那邊的朋友就會出題目給我，說：你今天做一隻獨角仙，我就當天做一隻獨角仙，對，這樣子。那過了很久之後，一段時間之後，就有了這一缸作品出來。你該東西為安用英動想走，比如說你說你去一個昆蟲店，那想必你應該很喜歡這些甲蟲類的，應該會收拾開類，為什麼會有這麼大的渴望，就想要製作一樣東西？應該是說我從幼稚園開始，對，我爸媽很喜歡看動物頻道，所以小時候跟着看，我就也很喜歡動物。那很喜歡之後呢，我媽媽就會帶我到圖書館，那時候很小的時候，對，星期六帶我到圖書館去借動物的圖鑑，回家之後我就把我喜歡的動物畫下來，畫在日曆紙啊還是月曆紙的後面，對，然後就收集一本起來，對，然後再到後來，你就會在圖書館找到折紙的書，對，我就開始折動物，因為畫畫是平面嘛，你就看一面，但是你折出來的動物，你可以360度去觀察各個角度，所以我後來就開始做折紙，開始做紙模型，對，然後慢慢發展成現在這個狀態，就是很擬真的造型了。我想動貼片啊，你今年沒有貼片帶來細細細節你畫的東西係嗎？對啊，這邊這個就是我幼稚園的時候畫的。其實你幼稚園就很有天分嘞，因為該東西畫還是動從景境改，有些人走的畫都安用，已經算是畫工很好，你參加比賽應該都是可以得獎的那種，對不對？對，但是小時候沒有這種概念，就是自己畫很開心。對對，像這邊這些蠟筆，這也是你幼稚園畫的嗎？對啊，這本就是我幼稚園的。哇，有些人走在保存都厲害，所以爸爸媽媽很用心在記錄你的成長。對，主要就是他們就會讓我自己去發揮啊，喜歡做什麼，他們就想辦法讓我有這樣子的空間跟環境去做。很幸福哦，所以你係從小你是當下觀察，你都有動物啊，你都寵物啊，所以你是為了去記錄下來。那現在你做這些作品的時候，跟小時候畫畫不一樣啊，現在要更細緻。譬如講，你來看記錄高中時期的作品，我們現在這樣子看，我哋你會看到有故啊，比如說一些甲蟲類，對，還有螳螂，對，還有這是刺蝟，對，刺蝟。愛龍屁泡，我們講的就是有很多不同的。然後這是樹蛙嗎？對，樹蛙。哇，介
该东西是非常好了的，我两栖类甲虫的动物。对。那时候有受到同学的很崇拜吗？给鼓励你才会一直做下去啊。其实还是自己喜欢啦，但是同学当然也是觉得很厉害，很神奇，对啊。好，你说到很神奇，同学觉得你那时候双手太神奇，可以做出这么拟真的。该后来你底下现场看到了头前哈，你系石虎，你系穿山甲，你看到你系真紧，远远看你系画到你系真紧的，还有几个色水，它整个非常非常拟真诶。你在做这些作品之前，是不是下了更多的功夫研究？对，我在做每个作品的时候，其实都会上网查很多资料，从像这个每一页里面就是一叠资料，对，我看一下，一个动物或一个作品的一个作品的资料，对，可能上网你去查它的解剖、肌肉解剖图、骨骼的一些构造图，像这边就是犀牛的它的肌肉的纹理、肌理的解剖图，那以手边这个穿山甲来讲，你全部落去影下来，那这些都是你去找到的图片，你全部都把它列印扫描下来，或者是你自己还要再画，对不对？自己还要再画，对啊，有时候也会画一些设计稿，比方说比较后面一点就是我比较早期的时候画的一些设计稿，那个时候有做像麻雀，对麻雀，我就有算它的翅膀的羽毛的排列，对，还有我构图想怎么样，对，还有之前有做像章鱼啊，对啊，翼手龙的一些骨骼的细节，就是要去先画一遍，我大概比较知道我重点要抓在哪里，对它的特征该怎么抓，对，所以做一张作品用音稿其实最困难的就是它的神韵，你走的又巧吗？就是要最后那个画龙点睛。从你按走一张作品来讲，台题是要花几多的时间？你要花多久时间去从前置的搜集资料、分析，再到后面的成品？其实就是我在做现在这个作品的时候，我可能脑袋在跑下一个作品，我可能要怎么做了。你一篇走两家，小男孩一家。对。你这样不会分心吗？不太会错乱啦，就是可能就是偶尔就想一下，下一件作品我要怎么去运作，我可能过程中会遇到什么问题，对，然后就可以提前解决嘛。比方说有一些作品太大，你要打铁架，对，要不然会倒下来，所以你就可以提早先去请别人帮你处理这些事情。所以当我真的实际开始做的时候，可能每一个作品我抓1个月以内就可以把它做完。一张作品，譬如讲，你里哈现场看到的俩系石虎也大概是1个月完成嘛？对，大概是吧，1个月以内。1个月以内谁完成？刚有水毛毛，你有睡觉吗？比较少，对，真紧的哦。真的，但因为那个时候还是大学生嘛，所以学校的时间也有含扣在里面。对，读书要上课的时间，其他从这的时间就是课余之外。你里哈看到像这个食物，它上面有很多的它的身上的花纹，这个是除了折之外，你还有下一些别的功夫。对，以石虎来讲，就是我先把它的肌理全部做完之后，对，然后再铺一层瓦楞纸的纸皮，铺完之后再用烙铁去烧它身上的斑纹。对，因为我作品不喜欢上色，所以我都会用燃烧的方式或者是摩擦的方式，让它做一些颜色的变化。对，那还有它的猫须，是用烤肉刷的刷毛做的，直接粘上去这样。所以你刚才讲到你不喜欢上色，你好老去改变色水是为什么？我想要它让观众看到，可以猜得出来它是用什么材料做的。对，因为我觉得那个脑中看到了有这个想法的时候会很有趣，就是是纸箱做的吗？有可能吗？对，然后就开始想说平面的东西怎么变成这个样子。对，我觉得那个过程很好玩。所以你也是刚刚讲的很神奇，是很容易。该注意到看到石虎呀、鸟扣类做的安小，这个穿山甲
动难呢，因为它一层一层，它的鳞片要交叠在一起，对，而且鳞片有大有小，你去怎么计算让它身体这么流线、这么流畅？为了做这个穿山甲，我去中兴大学的动物标本室，对，然后真的去看穿山甲，因为像我们去查影片、查资料，它都在跑，然后台湾穿山甲又胖胖的，然后就跑起来很可爱，这样圆圆的，抖，根本算不出鳞片怎么排列。哦，对，我就去跟他们的那个标本的收藏室去借来看这样子。对，那他们的学生就会做一些类似穿山甲的鳞片的展开的图这样子。就是一只穿山甲，他把它解剖，然后把那些鳞片照顺序排列，然后排在一张很大的布上面。对，我那时候就是去看这个东西，然后在那边算。哇！因为它其实没有想象中的这么好厘清，说它是怎么排的。它可能是五层同时交叠的，它不是这样三片，它可能是好几个叠在一起。对，而且有很多种不同的鳞片的形状。哇！对，像这边的话就是比较类似三角形的。对。然后大大小小嘛，有大有小，然后侧边的会有一个鳞，就不会像其他地方比较平。所以每一个计算都是非常精细的。尽量要求，对啊。然后我觉得最酷的是，当我去看到那些标本的时候，我就发现它鳞片之间也有毛。对，这是我以前从来没有知道的一个事情。就是原来穿山甲也有毛。对，虽然它也是那个哺乳类动物，但是我从来不知道穿山甲有毛。然后我把它翻到负面的时候，这里我就没有做了。但是穿山甲有超级多的胸毛。哇！对，我就很震撼啊！其实做每个新的作品的时候，你就会对那个动物有更深的了解。那这过程我也觉得很有趣。所以一方面你在做作品的时间，就好像一个科普教育一样。你看的音乐做在哈那都会了解。大家有没有好奇哦？你也可以想，几里下系当有名艺术家，到底金庸扮演伫咧艺术创作的路上，有请到带来大家分享的，到将来继续转到节目当中哦。歡迎大家轉到富喜來嚟，我係 Rita 林玉婷。今晡日喺節目當中繞搶到瓦楞紙雕塑家鍾凱雄喺節目當中分享嘅作品。頭先一堂，你看到哇，幾啲栩栩如生嘅作品，無論係咧龜啊、蟲啊，又係講鳥啊、穿山甲等等哦。因為睇到講哇，你喺度真係使用紙餅來做，融入可能，你係可能嘅。你再次來分享裏邊，凱雄你好。今晡日邀請你到節目當中來，你看到很多嘅作品 ，Rita 自家非常好奇哈。你做嘅作品最細做得細到乜界，最大要做得大到乜界呢？最小的可能就是小時候折的一些昆蟲，可能就1:1的昆蟲，大概就是可能6、7公分左右。對，就沒有再做更小的。對，那其實從小就是折昆蟲啊，然後畫畫都喜歡把它們做的很擬真、很仿真，所以一開始作品都不會到真的太大。你看，比如說我們看到這個甲蟲，這也是你折的嗎？對，這就是我小學5、6年級在折的。好像真的，你美你折唄？這是標本還是你折的？折的。哦，馬上就露出崇拜的語氣。所以你出世時大家應該你怎麼那麼厲害？一直這樣子嗎？沒有啦，真運動厲害，你係你國小的作品，不過該東西的作品就已經非常厲害嘞。就不近看，或者是不貼着看，或不講，其實大家真的不知道。真的花了很多時間在上面。對，小時候也沒有愛看電視，也不喜歡玩遊戲，就都在畫畫跟折紙。然後我看你呢，非常激情。他們都不會說啊，你不要這樣，去哪裡哪裡這樣。因為我覺得啦，我小時候有把課業有顧好，對，我爸媽就覺得你該做的事情有做好的話，其實你要做什麼其實都可以，對，不要是什麼太可怕的事情就好了。
对啊，反正画图啊，走了都有艺术品，记得去到也是很好的陶冶这样子。对。哦，原来安用您，刚你最大的作品又做的嘛？该最大的作品嘛，其实真的到最巨型的是去年在香港的科学馆，有做一只黑猩猩的宝宝，它是这样子趴着的，对，但是它趴着的高度有3.4公尺。哇，3.4，对，一够呢。对，所以它不是站着，站着的话3.4其实还好，但如果你是趴着的话会更大。它光它的头就是跟我的身体一样大。对，所以你还超过1层楼，已经超过1层楼的高度了。对，超过，很可怕。哇，动态，刚你按几多的时间来走？哦，就是我们前期有先讨论，我跟我香港的朋友有先讨论，对，那他可能就有先帮我用3D 的方式把一些骨架先做好，所以我到现场我就是用纸去包覆，做出我的肌理跟一些外表出来，这样就好了。对，所以做大概12天。哇，很厉害哦，是你是做好嘞。对，所以它贵家台烟的东西，它还是需要有一个像支架一样的东西，去固定机这样起起来，然后那样绕脑袋抱起来。对，因为它实在是太大了。对，做这个很大的作品，会不会有一种特殊的成就感？哦，超级强烈，就是做完之后，你这样由下往上看着它，你就会被气势吓到，很震撼那种。对，所以我还是比较喜欢做大型的作品。台烟呢？对，讲到台烟呢，李夏开箱呢，本世界各国还非常关注的哈，因为你的钢铁人作品也被真正的这个钢铁人演员给分享。对，那时候就是大一的时候，大学1年级。对，然后每年都会有校内都会有比赛，雕塑比赛。我那时候就做了一个50公分高的蚂蚁，对，是我当时最大的作品，因为在那之前都是像这样子，比较小型的。对，我就很有信心，我就觉得说，今年一定就是我拿到第1名了。对，然后我就拿到我们的比赛场地，东海大学，都是草皮嘛，很大，对，我就放在草皮中间，好。我就看其他学长姐的作品，都2公尺高、3公尺高。就从那一刻开始，我就发现大小对气势的影响真的很重要。对，我就回到宿舍，我就开始先做了那一只暴龙的骨架。对，那就是我第一件真的比较大型的暴龙。哦，你有准备？对，就是那一个暴龙，好真哦。也是做了很久，这个就真的做很久。对，因为第一次做这么大型的作品，而且又要让它可以挂在门上，对，所以里面是有一个钢架的，对。那以往可能没有做那么大，其实不用再多做骨架。那在暴龙之后呢，我就做了钢铁人，主要就是那时候钢铁人第3集上映，我就去电影院看完之后我就觉得。天哪，也太帅了吧！然后我自己又买了很多玩具，我喜欢收藏玩具，我就想摆一个1:1的钢铁人的雕像在我房间，我就上网查，很贵哦，对，要来上网一查，价钱真的是可能20万、30万、40万这样，我就想说天哪，也太贵了吧！然后我就想到说，我自己不是会做东西吗？我就拿了纸箱就开始做那个钢铁人，做了1整年。哇！对。1整年，过年，但是每个月我可能有其他作品进行，对，但同时有其他时间我就拿去分给钢铁人这样，对。那后来那个我就把钢铁人做完，然后有一个吸管异形，就是我高中做的一个作品，对。那像异形啊、终极战士啊这种比较老的电影，《侏罗纪公园》，它在拍摄的时候其实。都是真的做一个怪兽的皮套出来穿在身上，这样用人去演，那我就觉得这个很浪漫，对，就是用手做的方式，然后做出来一个可以动，然后也很写实、很真实的东西，我觉得很酷，所以我就很喜欢那个电影特效公司。对，那我大1的时候，因为那个电影特效公司有一个脸书的专页，就是大家都可以，他欢迎全世界的人把自己的作品贴到他们的脸书专页上给他们看。然后他们如果觉得很酷，他们就会把你的作品啊，用他们专业的名义贴出来，对，然后等于说帮你分享就对了。对，作者是谁啊？然后做了什么，用什么材料，类似这样子。
对，那在大一的最后，我就 po 了那个吸管异形 po 上去，然后洗完澡回来，我的室友就很嗨，就说：“你的作品被分享了。”我想说真的假的这么快吗？然后我就赶快脸书打开来，就看到那个电影特效公司 po 出我的吸管异形的照片，然后就用英文写说作者钟凯翔，对，来自台湾这样，我就哇，我天啊，那时候感动了，对我才大一的，然后受到这么强烈的刺激，对，所以在后来我又不断的从我的作品里面挑，比方说他们有做侏罗纪公园，我就把我的暴龙跟异兽龙的作品都贴过去，然后过几天又被分享，哇，对，然后我就开始狂 po 猛 po，最后就是钢铁人。对，然后他们又分享，后来他们就发现说，这么多作品都是同一个人做的，就开始换他们 follow 你了。对，他们的一个共同创办人就加我脸书的好友，对，然后就开始跟我聊我的作品，用英文啊，但是我英文比较差，所以聊得很慢这样子。他们觉得很酷的点就是，他们的作品是用很多时间跟金钱去制作的，所以有它一定的精彩的程度，对，这是可预期的。对，但是我的作品就是都是用一些现成物或者是回收物去制作，对，但是他们觉得这样子的效果其实更特别，对，我们就在聊这些事情。那在后来，就是我钢铁人做完之后，那他们看到，他们就想说，凯翔，我有一个疯狂的点子，要不要在我们的官方网站架一个网页？介绍你还有你的作品，然后我当然就说好啊，当然好啊，哪里不好啊？对，但其实那个时候我是一个话很少的人，我不太爱讲话。对，那他们就要求我提供作品照片，其实这些都很好处理嘛。那作品介绍的文字，还有介绍我自己的文字，其实这都可以。对，你就写完给同学改一下，给老师改一下就好。对，但是他们第三个要求的就是。我要自己拍影片介绍我还有我自己的作品，这对我来说就是个不可能的事情。对，因为在高中之前，或者说讲在大学之前，我就是被老师叫上台自我介绍，然后只会说大家好，我叫钟凯翔，然后后面就都不讲话的那种。哦，你也时间都不拿到东西，你时间都拿去做作品了，所以你走作品的时间。那求很多事情一体两面，你走的一边走，又可以思考下一个作品，但是你可能在口说的部分，你就放在心里了。对，因为我可能那时候会想说，我觉得我没有什么要介绍给你的，你可能对做作品这件事情也没有兴趣，所以我其实不太知道要怎么样跟人分享，跟别人分享我的这些东西。可是你现在很会介绍啊，都我讲啦。那是后来的事情了，对啊，那。后来就是我就是跟他们说我没办法拍影片，对我比较难，对，然后他们就在我大二的凌晨4点，有一次我作品刚做完要睡觉，然后他们就传讯息过来就说我们有个疯狂的点子，要不要现在来视讯？然后我就真的假的？我说当然好啊，然后我就起床，然后我就把房间整理了一轮，那时候我已经一个人住外面了，整理一轮，然后作品一个一个摆好。然后我还去洗澡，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要去洗澡，对，我就整个就是干干净净的这样子，对，然后就视讯接上了瞬间，然后就有3个外国人就在荧幕上面这样这样很嗨这样子，然后我的某个开关就被打开了，我从来不曾有过的感觉，我就被打开了，我就开始疯狂的介绍我的作品，我们聊了2个多小时，哇！后来他们就把这2个多小时剪接成5分钟的影片。放在后来介绍我的官方网站上面，然后后来呢，小萝卜刀你就看到了，然后他就分享了我的作品，然后就说来看看钢铁人的表弟纸箱人这样子。对，其实，在那个时候我已经觉得太不真实了，就是从好莱坞开始我就觉得已经很不真实，所以到钢铁人我就觉得哇，还可以多夸张这样子。哇，那也不应总上鼓励，因为我听着是觉得非常会感动啦哈，而且你其实也很重视，你还会去洗个澡。哦，所以一路過來，其實有動到嘅歌唱吼，家下同佢想分享非常嘅感動。大家喺呢度仲嚟繼續同提示來分享佢嘅心情哦。
家转到福喜来咧，我係 Rita。今半夜你看到現場有聽到栩栩如生嘅作品，咧係來自你嘅咧瓦楞紙雕塑家仲開箱機介紹哦。我當氣氛開箱有一幾位，他說自己的不求人，自己做不求人。哇！再次歡迎開箱。而且我因為講出兩幾位，其實蠻厲害的，因為代表你有很堅定的心智，可以去克服一切你想要的困難，對不對？對。所以第二位因為你節目都會強調你的來賓，就是如果現在當地看天些觀眾朋友，他們可能無論他們所夢想的志業是什麼，可能也是創作、藝術等等，不過總是會有一些黑暗期跟撞牆期。那有時候創作它可能是比較孤獨、比較黑暗一點，那路途很漫長。從誰一路到咧，似乎啦是還蠻順利，但是也是會不斷去思考一些新的問題。那你自己是怎麼樣保持熱情跟動力，或者是有什麼方法可以幫助自己一直往前走？我覺得做作品其實最大的問題還是孤獨吧，就是一個人在工作室裡面做作品，對，你不知道要過多久才可以把那個作品製作出來的那種心裡的那種孤獨的感覺，對，但是這真的是要每個人不一樣啦。像我自己的話，像我朋友都會知道哦，我都在工作室，所以他們其實會常常會來找我，來聊天幹嘛。其實，在那個時候就可以排解一些這些情緒掉。你的意思是講，你不出門，你幾乎都泡在工作室做你的作品。對。然後朋友他們懂你，所以他們會來。對。哦。對，因為我很坦誠，我就跟他說：“我今天比較悶，你們要不要來一起聊天之類的？”對啊，我覺得朋友就是互相嘛。對，其實我是很感謝他們。對啊，然後有些人會覺得說作品做完，然後大家好像很不熱絡啊，就是想要被稱讚，但是又覺得大家都不稱讚我，是不是不要繼續做了這樣子？對，但我覺得其實你會做作品是因為你自己喜歡，不是為了說要別人的掌聲。對，所以當你有這種念頭的時候，你應該要先想的是，你是不是真的喜歡做這些事情？對，而不是說為什麼別人都不稱讚我，不怎麼樣？對，我覺得這個概念是反過來的。對。哦，所以要沒有得失心，是係講你可以洗走兩件事情，你的初衷就是很堅定的，沒因為拍上你的肯定到鼓勵才去做。對，對，我覺得這很重要。哇，我其中也有一點係當堅持，就是你有一段時間你都是讓自己當你又一張重奏的作品，每天要有一個作品誕生。對，我覺得講作品可能太沉重，它可能就是那是我大一的時候了，因為我好不容易終於進讀美術系了，就是我真的可以去學我自己很想要的東西。我在大學之前都是普通的升學班這樣，對，然後到了大學，我就哇，這就是美術系，我要開始學畫畫，然後開始學做什麼東西這樣，然後我就想說，我要一直刺激我的腦袋，我每天就是要拿到一個什麼，可能塑膠袋，我就把它變成另外一個東西，可能就只是這樣，比方說雨傘套不是長長的嘛。我就把它捲，然後可能弄一些細節，這樣把它變成一隻蝸牛。對，然後紅色的那個繩子打包袋，然後我就把它不是可以打開嗎？變成一片，對，我就把它撕，變得像魚鰭一樣，我就把它做成一隻鯨魚，撈鯨魚的那種，就大概這種很簡單的。哇，你好有創意哦，而且好有趣哦。對，就是一直刺激自己，我會從顏色跟它的一些特徵去延伸思考，說它可以變成什麼小動物。對，那陣子就都在做這件事情。對。所以講了，你除了很堅持之外，你真的是很有天分，而且你願意花心思去做這件事情。我覺得是我從我真的是幼稚園，可能更之前開始，我就一直在看這些資料，看一些動物，看一些各種生態的影片、照片，所以我有累積一個長期的觀察，對，所以敏感性會比較強一點點，對，所以觀察很重要，
真的。哇，通嚟开箱安讲啊，起到Rita 自家收获没动到，无论在走嘛，就是我们要对这个领域观察跟深入的了解哦。大家袂当好去讲，想要看到开箱的作品，当然要 follow 你的粉丝专业钟凯翔，因为其实有几张内列做得同大家来分享，譬如讲你底下做的动作，譬如讲有自己做的。今天又展览呢，有一个散狗台的那一列，就是山狗大哈，还有 Rita 乐团啊，每个的作品哈，这个系列也是一个突破，而且蛮有客家风味的。对，那时候也是去年，对，那就接到客家文化公园的邀请，这样子有一个艺术驻村，对，那可能每一组要做一个作品这样。那像我自己就是其实很明确，就是用瓦楞纸做动物，那。用瓦楞纸做什么动物才会跟客家文化有强烈的连结？这是我要思考的问题，所以我就开始用网络开始查嘛，查，蚌龙，苗栗蚌龙这样，就是那个龙，然后我就一开始就跟文化公园提这个案子，他就说龙，我们已经有3条了，可不可以改其他的？对，因为已经挂3条，已经满了，对。然后他们就说，不然蝙蝠怎么样？对，很有福气的意思。对，就是类似这种谐音的梗这样。对，那我就觉得说，感觉蝙蝠做很大也蛮可怕的，不适合放在那边。对，然后我就回家跟我爸爸讨论。对，因为我爸爸客家人嘛，我就说，小时候还是老家那附近有什么动物是你印象很深刻的吗？他就说攀木蜥蜴。是黑山狗台。对，就是山狗大。我说为什么？他就说，我们小时候遇到山狗大，像一般小动物看到人不是会跑嘛？对，但山狗大就不跑，他就在那边把身体挺起来，嘴巴张开，威吓你，就是，然后小朋友就会觉得说，天哪，你在挑衅我吗？我一定要把你打爆之类的。对，然后他们就会用各种方式去玩蜥蜴啦。对，我就想说，我听完就觉得说。感觉是个动物虐待的故事啊，对，然后我就开始再查，就说，到底连接到哪里？然后就发现，它有一个童谣在讲山狗大这件事情。我觉得这就表示说它的连接性真的很强，有童谣，对，然后就开始跟我爸讨论啊，就说，那你在玩蜥蜴的时候，它是什么动作让你印象最深刻？他就说就是浮力挺身的那个动作，然后就往那个路线走，然后后来就做了一个3公尺的。山狗大哇，很感地，就客家人形容很调皮的小男生，就会说你要叫山狗台，就形容蹦蹦跳跳又爬树啊，然后就是非常的活泼，活蹦乱跳，所以他真的是很亲切，真跟很动亲切的。也是很有共鸣的，选材选得真好，感谢爸爸。对，感谢爸爸，很有智慧啊哈。所以抖音哈，除了走这个走平有邀请的制作之外，其实也开始尝试一些跟不同的材质，好一起做一些合作，好吗？有一个壳系列。对，这是今年做了一个专案，就是跟我一个好朋友，他是做服装设计的，对，那。他就想说，他的新的服装想要跟艺术做一个结合，对，那我就做一些人体，用纸做一些人体，跟他的衣服做一些杂糅的样子，对，我觉得蛮奇特的，因为这是我第一次真的异材质结合的作品。哇，真的可以穿？它比较像概念，就像可能像作品一样，对，那它可以再从这个概念延伸到真的可以穿的衣服。动体片的很特别。除了俩猫熊啊，才会结合，还有一个系列，我觉得非常推荐不能抬价，叫做剥夺系列。谈到剥夺呢，两家是就是它会有一个很强烈的感受。对，剥夺就是它的原意就是在讲人类为了自己的欲望去剥夺动物的生存的权利。对，那很简单，像我们面前这2个，像穿山甲，就是大家都觉得吃它的鳞片，可以治病之类的，但其实鳞片就跟人的指甲一样，你觉得生病的时候咬指甲会好吗？其实不会嘛，对，所以那系列就是在讲这些事情。那目前做了4只，第1只是大象，就是我们的象牙；第2只犀牛，就是犀牛角；对，第3个是鹿首，手是头部的那个手，手级的手；对，第4个是鱼翅，就是鲨鱼的鱼翅。对，那这4个
目前这4支就大概的概念就是，我讲犀角好了，就是犀牛角，它就是犀牛的头配人的身体，对，然后这样去做一个搭配，那它的身材大小是跟真人是一样大的，对，那目的性就是让大家看到这个作品在受苦的时候能感同身受，对，因为这个概念就像是我们去日式料理店看到一条鱼被切块，我们不会觉得怎么样，比较不会觉得怎么样，但看到经典音，对，就会很有感觉。真的一个手臂在那边被切块，我就会觉得很可怕，大家都会觉得很可怕，对，所以我就这样子的结合，然后在展览的时候跟小朋友介绍说，这动物遇到什么问题，那你觉得这样怎么样？就是顺便宣导一些保育的观念，这样子。哇，董赞，透过创作来同世界讲话哦，今日非常感谢佢上嚟到节目当中分享，我们非常期待你后辈继续有更多好嘅作品，请大家 follow 钟凯翔哦。再次希望佢笑，谢谢。我非常感谢所有的朋友来收看今半日嘅节目，希望今日嘅节目你非常嘅喜歡哦，邀請大家訂閱天靈先生來做認同，希望大家收看，張磊了。